洗衣机的内桶怎么拆？有粉丝留言说想洗一下洗衣机，但是这个内桶拆不掉。今天我就来出个视频，告诉大家怎么拆。咱们首先要拆掉的是洗衣机里边的这个拨盘，中间有一个螺丝，卸掉，然后拿个钳子给它拽起来。这个硬拽的有些比较紧，使点劲。拆了之后，我们看到这种的里边有4颗螺丝的，这样的咱们就可以自己拆掉。如果是这种中间是一颗大螺丝的，这个咱们就果断放弃吧，因为没有专用工具，咱们是拆不了的。像这种4颗螺丝的，咱们找一个套头，一般10毫米的啊。如果没有的话，找一个活动扳手也是可以能拆的，但是拆的比较慢一点。咱们用这个套筒卸掉中间的这4个螺丝，晃动一下这个桶，明显松动了，但是现在咱们还是拿不出来的，因为咱们上边还要拆。现在我们就拆这个上边这个大盖，这个一般也是有4颗螺丝，前边2颗，后边2颗的。一般的前边螺丝它外边有这个盖帽，咱们要把它铲掉，然后拆后边的2颗螺丝，就是这2颗，拆掉它。我给老铁们出视频，老铁们动动发财的小手，点个关注点个赞。以后会给大家更新更多的视频，有啥电器方面的问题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都会帮大家分析。我们拿掉上面这个盖子之后，可以看得到这个里边这个内圈上它也是有螺丝的，咱们还需要把这4颗螺丝也给它拆下来。螺丝拿掉之后，它这个上边有卡扣咱们用手掰掉这个卡扣就可以把这个圈给拿掉了，拿掉之后这个桶就可以直接拿起来了。洗衣机最脏的地方也就是这里边了，咱们自己洗一洗就可以了，就免得再找外边花钱来清洗了。我为老铁们省钱，老铁们点个关注吧。